时，他注意到车内的玩偶，想起了今天做阑尾手术的女儿，也就分神的功夫，静怡被另一侧的敌人当场击毙，而静怡就是这么死的。测试也到这里结束，18号的各项战斗指数都超出了预期，所长尚勋很满意，可组长舒贤心中却五味杂陈，因为她就是静怡的女儿。在舒贤小的时候，科技公司便哄骗他的奶奶，签下了静怡大脑的捐赠书。长大后，舒贤入职科技公司，见证了自己的英雄母亲被各种实验虐待。随后，尚勋带着舒贤去找会长汇报结果。可尚勋刚进门就卡在原地死机了。这时会长桌后出现，他让舒贤不必惊慌，尚勋是机器人，他的大脑就是克隆自己的。接着会长告诉舒贤，已经和殖民地达成协议，内战结束了，要舒贤关停静怡项目。舒贤松了口气，母亲不必再受苦了。但令他没想到的是，静怡项目虽然结束了，可新的人体娃娃项目却开启了。研究人员用他母亲的脸做出了一款宅男娃娃，舒贤赶紧取来毯子给娃娃披上，然后难以置信的他质问项目负责人，在确定了总公司要把国民英雄做成宅男英雄